小树上，小鱼欢歌留在花丛的馨香中。青春的梦，了无痕迹。伸手想抓住，却已匆匆流走。星星的我们相聚一起，星星的我们又要分离。一千多个日子的相处，铭刻在记忆中的是欢乐的时光，纯真的岁月，绚丽多姿，却也百转千回。然而时光匆匆，临别终将来临，此刻只能将满腔祝福化为一页页不舍的诗篇。愿你是航船，在知识的海洋中乘风破浪。愿你是雄鹰，在广阔的天空中翱翔。凤凰花开时，是你我离别的时刻。学长学姐呀，你们是否已准备好迈向你们未来的里程碑？离别的感言，代表学弟学妹们对你们的祝福和感谢。此时此刻，尽管有再多的不舍及感伤，我们会微笑着祝福你们迈向康庄之道。